15坪的挑高小坪数居家，要怎么样才能让生活舒适又具有所有居家的功能呢？林政委设计师想到了一个好办法，只要把建筑的概念引入家中，就能突破格局的限制，营造超越坪数的空间感。而在这其中，自然无法忽略的是各种充满创意的收纳机能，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其实我们的设计，我们都希望说把这个设计本身变成是一个减法的设计，不要让很多的事情它看起来非常繁复哦。所以当我们在创造一个空间的时候，其实我们会把所有的线条整合成是一个比较大气跟一个比较利落的一个呈现。像是在这个空间里面，你会发现说这个楼梯它其实结合了很多的机能，那我们把这些东西都整合在这个比例的分割上面。楼梯不仅是楼梯，它其实还有很多很多的收纳功能。好比我们先看到的，它是一个玄关呢。玄关的下面就有很多的柜子哦。当然，首先有鞋柜，看拖鞋。那一般的外出鞋呢，要能够拉出来才方便取用啊。鞋柜之后，后面逆时针走一圈，那就是他们的橱柜。我们看到的是厨房的空间，看到没有？楼梯跟厨房的中间的位置，它运用了，也就是电器收纳的部分，电器柜。往下打开，哎，抹布啊、锅碗瓢盆啊，都可以放这边。在整个面对正门口的楼梯的后方，也就是我们刚才逆时针绕了一圈，来到了主机柜的部分，有没有看到？是格栅式的设计，因为啊，音响啊、网络啊、电脑啊、主机都可以放在里面。关起来，上面也有各式各样的收纳是往上开启的。最后，就来看看我们最后一个面向，也就是它的陈列柜，在上面啊，奖杯啊、洋酒啊，或是未来的音响啊，都可以放在这个地方。很会运用，对不对？我们设计师就是这么厉害啊，气死人了。我们现在来到的是儿童房哦，看一下哦，儿童房也这么大，好奢侈啊！来介绍一下它的特色好不好？其实它是儿童房，它其实有一个很深的一支建筑体的一个梁的存在。这个是梁哦，这个是梁，对，本身就是梁，一个梁。对、哦，那我们在这个梁之下，我们做了一个大量的一个收纳，就是正好卡在这个梁的下面，偷这个空间的可能。看一下啊，梁下嘛也够深。哎，是衣柜耶，可以挂衣服的。那因为这个梁的高度正好是下面的空间也适合小孩的一个尺度，它可以做一个衣柜的一个使用。而且因为这个梁，让这个东西包括了儿童的高度啊、儿童的收纳，都一切变得合理了。哎，每一次进来感觉还是很柔和的感觉，我喜欢。嗯，好，来介绍一下收纳吧。其实我们在主卧这正面，我们做了一长排非常深的、非常大的一个柜子。它其实有5片的这个门，所以其实你可以看它其实有很多的一个收纳的一个呈现。好，第一个收纳告诉我们收纳的重要，因为真的很乱，因为外面的东西收进来才叫做收纳。啊，这边也有很多很多的。对，它其实收纳后面会有很多一个隔抽跟一个比较细节的一个木工的一个部分。真不错，珠宝啊、袜子啊、内衣裤啊都可以卷在里面，非常好收纳。那其实这个是对这个空间来说很重要，因为其实这个空间它就是下面的一个冷气机的一个位置在，因为其实我们夹层我们没有办法有地方做一个隐藏式的冷气，那可能我们做像这种分离式的，我们希望说在下面一个空间看起来很干净，没有看到任何的冷气机，所以我们把它的那个空间吃到上面的衣柜的空间，我们挖了一个凹字放入了冷气，让我们看起来一楼非常的舒畅，对，而没有乱七八糟杂乱的感觉。对对对，吃掉的空间就是我们现在衣柜往上凸的部分，就是这一块空间。啊，在像这样子的高度的限制之下，如果我们又花了大概10公分的距离去做一个顶层的一个照明，其实你就会让这个空间被压缩，然后又觉得这个空间变得比较局部跟比较小。哦，所以我们可以用间接照明，或者是我们自己用一些台灯的方式，都可以不吃掉天花板的高度。对，我们就是用一些主灯，或是用一些间接照明，去把这个空间感给呈现出来。又上了一课。重视家庭的郑先生终于买了第二间房子，
除了满足自己家庭的需求之外，郑先生希望每到假日都可以接自己的爸爸妈妈回来度假，拥有第二间房子，自然可以更成熟地规划家人所需。庄孝成设计师要怎么一肩挑起三代的愿望呢？在这个合适上面的话，我们把合适的部分做成像，像一个机能房，但是也是一个孝亲房的部分。而且它既然又可以当作是一个泡茶，可以在里面玩全家的电动玩具的游戏，又可以当作一个孝亲房。对，甚至它的这个孝亲房的这个地板底下呢，我们也做了一些收纳的机能。哦，那它这个基本上就是说，因为如果说一般我们架高的部分的话，是用这个地板的话，感觉上会比较冰冷，所以在这个部分，我们在设计的细节上面，我们用了一些像榻榻米这样的一个材质，那它不仅可以当做这个概念，提到的说可以当做这个卧铺上面的一个休闲的上面使用，那另外一个部分，其实它在休息的部分的机能，它也可以当做类似像一个床的部分来做使用，也不会觉得说好像是睡在地板上。所以我们在这个考量上面是在这个部分有些琢磨。所以我在一些柜类或者是一些卧榻的机能上面呢，我都会赋予它两样以上的机能。像我旁边右手边这个柜子呢，它是一个像是一个精品柜，那实际上呢，它也可以当做一个所谓的类似像一个化妆品柜这样的一个设计。那女主人她不用弯腰进去去拿层板类的东西，她可以在这个门面的部分去做一些使用。那卧榻其实用这样的窗边这样的一个轻盈的空间去做设计呢，它不只是可以当做一个夫妻促膝长谈的一个地方，可以在这个地方去做一些收纳上面机能上面的变化。没有电视墙，也没电视柜，电视要放哪儿呢？你有看过五年都维持着一尘不染的厨房吗？让我们来看看黄鹏麟设计师如何从了解自己的习惯，从实用的本质规划设计出属于自己的幸福豪宅。这个家室町设备也很酷，有没有看到？哎，你们家为了要贯彻没有墙隔间，电视墙的部分只是用一根柱子来代替。对，因为我刚刚提的就是我很不喜欢台湾人的那种观念，就全家面对一面墙。对，那你不无论是就任何情感上的状况，或是空间上状况都不太对。那这一面墙呢，在机能上整个被拿掉了嘛，但是我们花很多时间把所有的讯号啊，所有的把全部丢进在一根棒子里头。是，那未来你可能需要加装什么样的东西，需要它可能都在那个 corner 去把它，因为它直接跑那里去了。哦，你把管线都收得很干净，这样就不用在这边复杂，甚至它屁股的后头啊，线也被整理干净，不要看到一些杂家把它卸掉。哎，你们家厨房餐厅功能很齐全呢。嗯，代表你很会下厨。很会不敢讲，很爱是真的。但是你真的有下过厨吗？当然，这么干净。其实它的规划的初期就是把所有的收纳、所有东西全部都计划好，比如说哪边是干货，哪边是调味料，哪边是刀具，哪边全部都收好在里面。对，那这样你就不会出现很杂乱的情况。是。那我就想问一下，这个家你设计出来，你什么时候搬进来的？五年前。五年前，可是现在我们看到这个家还是很干净、很新，所以这才是需要设计的。就是说，你经过设计之后，你的生活习惯、收纳、所有的状态都被设定好了，然后也考虑到未来性嘛，就你不能为了空间不变嘛。嗯哼，对啊，你很多习惯是空间造成的，不是你自己喜欢这样。胡子哥，你在这个房间真的是很快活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你一弹起来，进入到浴室，动线超流畅。这不单是我的动线，也否一般正常人使用动线。因为，空间需要把人的习惯整理好。也就是说，我睡觉可能我会有阅读的习惯，我可能随手可以走到书房这个位置来拿几本书。对，然后我早上起床的时候，从我进到卫浴空间里面去的时候，可能盥洗的时候，我可以把电视打开，电视可能就必须在浴缸的墙里面。那平常看不到它。我要如厕的时候，旁边一样，我随机可以放一些书在那边。对，它是可能是很随机的，它跟生活的机能比较有关系。那动线会一路跟着到
灌洗完之后直接到更衣室，就都并并在一块。我可以选我今天要带的什么样的东西，穿的衣服，因为佛今天会议或是怎么样的状况，那整个东西可以全部做完又走出来，刚好就下楼。在浴室的时候，我们发现了，其实胡子哥你有副业，就是卖眼镜，就对了。眼镜、香水、手表，把几个好的单品摆出来，会为空间加分，其实蛮好看的。是，你会自己会也会比较舒服嘛？对，比较舒服。是是，这也跟刚才你在一楼部分所提到的，就是你把所有的习惯对都调查了清楚，先想清楚之后再来做这些设计会比较对。对，我们都喜欢看电影嘛，因为电影就是画面造成你觉得很棒嘛。对，那生活其实可以跟电影是一样的，可以是。对，看了今天的例子，是不是激发了你对收纳的灵感了呢？收纳要多也要巧，只要了解自己的使用需求，并将需求交付给设计师，小空间也能整合成大房子，成为便利使用的轻松豪宅。一般以住家来说，这样的元素本来就比较少，然后再加上它要这么大面积的一个铁板，那时候觉得难度很高。穿透与放大呢，在小平数空间也是相当重要的一个元素。当然，在这个10平的空间里面呢，我们也帮屋主整合了所有的机能性。